田心老师，您的创意两波大赚已经5.6倍了耶，还不够哦！天哪，想了解吗？当然喽，看节目喽。欢迎听众朋友来到股市甜心的节目，我是品花。节目当中，你邀请到的是长辈股的代言人标股女神刘云熙、刘副总、刘老师。甜心老师好，品花好，全国的投资朋友们大家好，我是华冠投顾股市甜心妍希老师哦。今天来到了5月25号星期四咯，甜心就是长辈股的代言人标股女神，给您的标股就是强就是猛，除了强跟猛之外，阿股就有动头了呢。长辈股之外呢，所谓的长辈股就是倍翻倍翻再倍翻，姥姥级的标股，长辈股还涨不停。老师，今天我们的创意哦，对啊，又给他叮咚亮的涨停嘛，股价再创历史高。还有长辈股的1519的华晨，今天一样再创历史高。你看看老师的股票就是不赶快，这都是老朋友哈。还有我们的新朋友，来九品芝麻官，还有续品啊、就是续品对不对？还有我们的。这个边吃边玩，边玩边赚，吃喝玩乐的，吃喝玩乐股票，三富五福连九拉九，以及包括了新天地，还有刚刚提到了续品。哎，说到了续品，老师夯不啷当，短短时间也有70个百分点，我的老天儿啊！我的妈呀，怎么可以这么好赚？跟上甜心，边吃边玩，边玩边赚，然后呢，今逍遥游，哎呦，就舒服了耶。看电视也很逍遥啊，很逍遥、啊。九品芝麻官很好看哈，好好看、哦。不然就是唐伯虎点秋香，每次打开来都是这样，看了千遍也不厌倦。那个画安真的9527站出来。哎、欸，不要想说哈，老师你讲话哦，我不是在讲股号股票代号哦，是讲电影情节哦。我是很怕他又以为。我在讲股票我想说老师每次、哦、操作都是事前邀约、哦、事前讲、哦、答案都在节目中，刚刚是在讲剧情、哦啊、不要当真，9527是画案的代号、那是剧情号，好好好，拉回来拉回来，来，老师就是自带 spotlight 自带那个光，真的是因为我现在的头发太炸了吧，很难不低调，嗯，真的、哦、有点难啊，很难很难，好不好？走到哪都是自带光芒啊，没关系啊，会员开心最重要，恭喜大家，撸碳撸贼啦！哇、哦，老师你创意太会赚了、欸，真的太猛了！股价是翻出了5.6倍，两波操作，股价翻出5.6倍，好猛哦！5.6倍是买价在405，还有一次买价在640。我的老天儿啊，双长辈之外，长辈股还涨不停，1390，天哪，逼近1400块钱的回头，当时老师你那个后底单哦，前面直接加一个一了耶，哦对啊对啊，好红 太可怕了吧，又要跟那个 JPP 很像，哎、真的哇，恭喜大家，多单路队早就赢在起跑点了，我一直跟大家强调，我说你对产业要够了解，当然你才可以赚得长长久 久，而且再来你对产业够了解、绝对是你股价震荡的避震 器，这样你了解吗？你看我的股票就知道、我常告诉大家，我说全市场喜欢叫我长辈股代言 人，其实我对这一个名称后，我其实是后非常努力的、因为我希望大家一想到妍希，哇，他就是长辈股，很会做，没错，哇，他每一年都推长辈股给会员、哇，跟着他大赚小赚都可以赚，都可以赚啊，对哦，就是这样啊，就是这样，你不要怀疑吼、为什么这样讲吼，我说了创意是，你可以去我去年的节目听，听到现在是的，这都老朋友哦，老朋友了，华晨、中心店是的，这个电网的商机，你可以去我的去年的节目听、你还可以过年听，你还可以清明节再来拿，有都是事先预告送给各位、无私分享，这是老朋友了，因为去年赚到今年嘛，是的是的，那我一直跟大家讲的，我说我希望你在我身边是长长久 久，因为我跟别人不一样，我喜欢一直增进自己的实力、为什么？就像别人一直讲五穷六绝七上吊，对，我一直讲六不穷五不绝七上天堂，有没有？有的，我一直重复给你哦，六不穷五不绝七上天堂，这很重要、为什么呢？你现在有没有看到，就像我会员都在讲，老师、这个盘
你看哦，现在已经过了快半年，我会员就站出来，从前年到现在的会员就站出来说，老师，这个盘真的照你所讲的越来越好，到此甘蔗、欸、真的啊。欸，去年回落6000点，没有人相信、欸、我讲的每一句话都可以受大家检验、没错，所以我一直强调你看盘的技巧，麻烦你也是与时俱进，怎么可能每年都五穷六绝七上吊？不可能。是的，那你想要五不穷六不绝七不上吊的话、那你看我最近五不穷，你有没有看到吃喝玩乐让你五不穷？有的，边吃边玩边玩边赚。你那个三富，你那个五福，对呀、啊，连酒拉酒类的就是吃喝玩乐的领头羊嘛。我这个领头羊把一些那个凤凰也拉起来，下都也拉起来，六福也拉起来，其他的个股都拉起来了。重点谁可以带给你连九拉九？只有甜心老师，这是重点。我一直强调，我要让你当领头羊，因为你当领头羊，全市场来共襄盛举的感觉好不好？舒服啦，很舒服啊，非常的自在，不用你抬，不用啦，不用市场抬，外资抬，投信抬，有、哦、你只要过得去血拼就好了。哎，对。这就是边吃边玩最大的精神、啊、你看哦，边吃边玩，像我们的陈进南、天地会总舵主也是很漂亮，碎当当嘛，当当吗？碎老师今天真的走势真的是有够绝哦，对啊，整天在盘戏 啊, 是啊，我告诉你就是吓你啊，真的看不懂的人啊哈，抱不住呢，跨博啊，哎、欸，那今天跨博呢？对啊，我下面整个天都在盘下来，结果尾盘给我冲出去嘞，哎、欸，真的很厉害，很猛哎、欸，我跟你讲，我。因为买在底部，买在低档、放着，你可以不要理它。当然，这就是我说的底气。是的，为什么？因为你买的够低，你放着就好啦。对呀、啊，上面就获利奔跑了。所以你看回来，我的创意是不是也这样做？是的，我的华城是不是也这样做？也是这么做的。JPP 啊，雷虎啊，欸、都是华福，全部我的长辈股，我都是买的够低而已。是的，啊，什么时候要喷我不知道。但股票先买好啦，先低档布局嘛，再来哦。你今天看到哇，吃喝玩乐，我们的新朋友都大赚嘛，是的，来啊，老朋友，哎、欸，老朋友，朋友就是老的好。创意为什么这么会涨？你要不要知道？当然想知道啊，老师他怎么那么飙啊？哎、欸，快要1400了耶，还没完嘞，还没结束哦，还没啊，可以搞不定，会到哪里？我有去节目去碎念讲，不好意思，这边不能说。我要讲一个重点，昨天晚上 NVIDIA 出了第一季的财报，哇，那黄仁勋站出来吓死人了。为什么？因为我第一季的财报比之前预估的高出50%以上。重点来了，第一季的财报营收110亿美元，可是你还要知道啊，它历史高的营收是多少？你知道吗？82亿啊！哦，听到了没有？所以呢，他110亿美元的财报站出来以后，已经是刷新历史记录了。他再次超越自己了，就是要这样。我一直强调，你就是要找这种公司，真的。那我也是一直逼我自己。是好，那你看哦，他就是历史财报出来，所以因为 NVIDIA 它会带动 AI 后 ChatGPT 大涨。果然好，再来哦。好，跟创意到底有什么关系？一直讲 AI， 很多人都说很多有 AI。ASIC 的晶片很多、台股一堆半导体、那我问各位，为什么我只帮你抓创意来买、老师，那到底 NVIDIA 跟创意有什么样子的关联啊？为什么它可以这么飙？我就强调重点啊，你半导体一堆你也可以去买新唐啊，为什么我就是买创意啊？对呀、啊、我要跟大家强调，就是你对产业够了解、你才敢下手、而且你才会像我这么精准，擒贼先擒王，不然大盘快要1900档股票你怎么选？半导体都已经快要一半以上了是啊，被按到紧啊，再来嘛，对不对？所以因为 AIChatGPT 是属于非常高阶的先进封装，是好。那先进封装呢？你要知道哦，台积电跟创意合作就是专门做先进封装。那先进封装跟这有什么关系？嘿，那你 AI 是不是要非常快的快取记忆体？哎，对，要很快，没错，越快越好。当然啦，你最好那个运算时间哦，0.0000几秒。对对对对对。对不对？我指令下去可以马上出来的那种。哎，对对对 对, 对, 对、好，那现在这个二 D 封装的技术是台积电跟创意合作，然后跟
全球最大的 SK 海力士三星合作，所以他做出来的这个技术，好去否 AI， 所以你可以看到台积电之前的法说讲得很清楚，就是 AI 会成长，没错，其他都不会成长。重复一次哦，其他都不会成长哦，听清楚了，我要画最重点。我上个礼拜，我除了创意，我一直讲大菜要上了，你记不记得？我当然记得啊，就算要上大菜了。上礼拜我讲了一个重点，我说台积电一直跟你明示暗示 AI。是今年的主轴，对，没错。好，那我又告诉你我的创意，对不对？然后我又提醒你 AI 的大菜，对不对？因为这种大菜中石户才喜欢、啊、当然啦，好，对不对？来、啊、这也是个暗示哦，老师，恭喜会员哦，我们上个礼拜大资金的客户是不是滴滴的买？天哪，又买好买满，又赢在起跑点了。我都是事先预告会员站出来哦，有都可以去我上礼拜节目听清楚哦，我用 AI 的概念预告哦。嗯哼，好，了解了。来，我讲一个比较快的，如果你今天想要听产业再去碎念听。 对， 對， 對，那我这里讲其实创意是 2.5D 封装、但是更高阶的是爱普哦，爱普是3D 封装，3D 一直堆叠封装、哦、差别在哪里？一个是现在，一个是未来。未来，嘿，未来耶，未来，嘿，未来，哎，还没灌进来的。那我问你，你现在撞创意撞了，你未来想要赚多少？你是不是随时要啊？所以恭喜我们会员哈，早就赢在起跑点了。我们对你爱爱爱不完。哎，这个郭富城真的要感谢蛋蛋哈，持续播好歌，让你持续赚不停。所以，听到没有？哎，老师，你的股票真的是一档接一档哦。说小菜就是小菜，让说大菜就是大菜、啊，大菜就上桌了耶！你看看，实在做就是实在讲。那我要知、你要知道差别啊、那你才敢买在低啊。当然，当然，当然，啊、才可以就是哎，让它获利奔跑嘛。当然啦、啊，如果你不了解公司产业，它震荡你就害怕了嘛。哎，当然一定会的。那你要不要先想一下，我爱普去？前年刚不是前年哦，刚坐在这个位置，第一档推出的股票就是爱普，对，你爱不完的爱普，我买50块的哦，还没分割前我买50块的哦，是的，我那一波的爱普赚了11倍，股价是翻出11倍，翻出11倍，那你现在一定要知道3D 的封装技术到底什么时候要发酵嘛？对呀，对呀，对呀，好想知道，这当然要留给会员啊。啊，了解了，老师，那这样子，我也想要成为会员，有没有更快的方式啦？好了，今天真的很嗨啊！为什么？我跟你讲到产业，我就很开心啊！真的啊，大家如果产业喜欢听财经吸引力，就常去看一下，里面都是在讲产业的部分。对，这里时间是真的不够，有限有限。好啦，那我们你看，快点啦，大家敲完很久了，老朋友、新朋友都是赚，当然啦，今天我特别哈，因为庆祝爱普，我们又大赚了嘛，真的，对不对啊？续品又赚70%以上了嘛，哇，那个连九拉九的三副哦，好，新朋友啊，对，还有老朋友的创意都是赚。来，今天我给一个快闪。好，快闪又会听到人有福了，真的有福啦！这个你一定要，我一直强调今年的台股是倒吃甘蔗，倒吃甘蔗。你现在看台股还是一样啊，对啊，我可以，各位，我可以5、6、7挣啊，我是不是说过了？对呀，我现在是不是拉高一个位阶了？啊，我可不可以在这里挣？可以，前面我可以挣4个月，我这里可不可以挣3个月？可以呀，哎，问题。盘整盘啊，除标股，除标股啊，是的，还没什么涨，我们的三副五副连九拉九啊，是啊，早就喷出去了。年底真的是很好赚，而且已经领先起跑了，已经行情已经起跑了，一定要有敏感度。好，所以我今天推快闪的优惠，我让你哈会期会费是完全没有问题。感谢甜心，赞叹甜心老师这么说，就是代表说这一次的优惠真的非常的特别，快闪优惠哈，只有今天，对啊，只有今天哦，对啊，只有今天，而且限时限量，我真的很不想讲，限时限量，现在听到讯息的好朋友，手都要赶快来抢了哈，会期会费让你一路赚到年底，一整年的规划。好，赚到你盆满钵满，一定要来电做把握，赶紧电话拨通，跟上脚步喽！我们先休息会儿，等会再回来。欢迎您持续回到股市甜心的节目，快闪优惠电话拨通了没？走过路过经过一定要来电做把握，因为错过就没有了，只有今天，让您赶快要轻松跟上甜心老师，给您汇集会费，一路让您。赚到年底完全没有问题，今年的行情一定要把握。今年才来到了5月中，还没过完了中下旬。老师给大家的长辈股已经有
十档啦，十档啦，你没有听错，就是十全十美。我们凭2021年的辉煌记录，也只有甜心才能够超越甜心的记录。来，老朋友、新朋友，就是一直赚，甚至呢，我们的创意哈，从让你从去年一路赚到了今年。哇，好可怕哦，越赚越多，真的是赚到发疯了。老师，你真的赚到已经不是那种天花板，人家说赚到天花板，没有，你已经是超越天花板，这天花板是打开来的，天堂等级吗？直上天际。亲爱的朋友，如果你的老师还在告诉你什么五穷六绝七上吊，把他拖出来在旁边打三下、我不敢这样讲哎、我帮你讲，直接拖出来你跟上甜心，你完全无感哦，你是五不穷六不绝七上天堂。我光五月的吃喝玩乐，你有觉得赚翻了？五月吃喝玩乐，你有觉得是五穷吗？你有觉得要缴税吗？没有哎。老师，缴税都是小钱呐、啊，而且我事先预告啊，完全验证到了。而且重点，我在讲吃喝玩乐，全市场在笑我。这个以前吼海啸第一排的，对呀，爹不疼娘不爱，大家都踩了一脚的，走过路经过还要踹他两脚的那种、对，怎么会这样？你怎么要买？你干不丢？我说这三年那个怨气很深啊，积怨已久啊，我一定要展开后报复性反弹。我要干嘛嘞？我一天要当三天用。如果我现在后，我讲白一点，如果我是三富的董事长，我说如果啦，不能再讲了哈。我干嘛嘞？我只会推豪华团。真的，我所有的旅游我只推豪华团，座无虚席。真的、目前看到真的是这样、你抢不到，你有钱是抢不到，跟股票一样哦。同样啊，而且都已经订到明年过完年以后了啊。不好意思，明年再说。对啊，因为其实你要有另外一个观念哦、就是大家已经三年关怕了啦，反正三年都没花什么钱嘛，对啊，给他花下去啊，本来就应该要花的。花这个很舍得花，一定要，真的。我说过，钱是水，是你要福气留一个缺口，要流动。你一定要对你福气留一个缺口，有进有出，而且多多去布施，这个我都讲过。尤其今天那个创意赚到5.6倍，是的，来给我去布施一下，一定要布施一下啦，来看看我年底会不会到我说的那个价哈。我们都知道甜心就是专注产业嘛，对不对？然后呢，刚刚上半场又提到了老师，你说现在这个 Chat GPT， 我们看的是AI 的概念，对对。老师，那刚刚提到了爱普大菜爱普，那爱普又是在老师这个图哪一个区间里面呢？哇，品话你很可爱呢，你一定要帮大家挖。我这里讲哈，会员一定都知道，因为他们听我讲课或是天天在碎念哈，他们已经很知道我讲的重点。了解。那如果你上半场的节目你很仔细听，你再来拿爱普比对这一次。这张图，这张字卡，你就知道在哪个位置。哎呦，赶快想加深印象的好朋友，节目大外重听、我都已经破题了，我都先讲了啦。相信你应该是知道了啦，懂了哈。因为我要大家产业够了解，一定要你才有办法像我们这样是好赚的长长久久。当然，我说过，你不是只想赚两块、赚三块， no, no, no. 你1000多块钱的创意，你赚它5块，你有意思吗？我跟你讲，手续费都不够，一波一波输啦。可以那么飙的股票，你要下手那种破百股，真的对。那你看哦，当时400块的股票、是我要下手这种股票，我没有多赚一点后，我其实是不甘愿的啊。是的，那个 CP 值成本太高，既然成本太高，我就要知道它后续的涨幅。所以这是有一个概念，这是一个 CP 值做生意的概念，对对不对？那我同样套到做股票也一样啊。那我也不敢说我每一档的股票都可以成为长辈股、但是我是花很多时间在看产业这一块，所以我可以告诉你。创意跟爱普的差别，我也可以告诉你爱普跟智源的差别、就是这样子、很清楚。当你知道差别，股价即便震荡，是你也不用担心啊。当然啦，所以你才可以像我们这样，哇！今年还没有半年，我已经十档长辈股给大家了。想要赚的长长久久，想跟上甜心的越赚越多，继续赢在起跑点的好朋友们，一定要把握今天的快闪优惠，仅此一档，今天错过不再。想要轻松跟上甜心的好朋友，汇集汇飞，让你完全。没有问题，电话直接来做拨通喽。节目中呢，再次感谢甜心老师来到节目当中，谢谢品话，幸运甜心在华冠，荣华富贵赚不完。妍希祝全国的好朋友们越赚越多喽 ！YT 频道的好朋友，明天见喽，拜。华冠投顾首推荐分析之个别有价证券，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。本节目资料仅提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、审慎评估，并自负投资风险。华冠投顾111金管投顾新字第015号。